难得有机会到安养中心探望父亲，李同学把握时间多跟父亲讲几句话。碍于目前防疫规定，父子俩见个面也只能在门口。去年2月，因为一场车祸，父亲伤及脑部，生活无法自理，只能够安置在安养中心。而家中的经济也顿时陷入困境。因为家里有时候就是没钱，就没办法去。偶尔去一次，如果真的没钱的话，有时候可能先欠着。先欠着。对，等有钱的时候就还。来回这样要多少车钱？大概300-400。现在就读国二的林同学要照顾75岁的阿公，一个月只靠老人年金过生活，大约一天只有200多块，还得面临积欠近20万的安养费用，祖孙俩无奈束手无策。我都会喘啊，无我都当照顾也不是，他那无钱就是带两个厝的家己看，那都是无法度啊。生老隔离无迄度啊，也老早起。有时候去朋友家玩，就是看到他们有妈妈，有时候在想，为什么没有妈妈？所以我有时候在想，有没有机会见到妈妈？从出生就没看过妈妈，唯一对妈妈的印象只有这一张照片，但眼前迫切的却是父亲的照料问题。林同学放弃当厨师的梦想，一心只想顾着这个家。放弃了，所以我是准备报考军校。军校每个月的钱我都会寄回家里，啊，多少能帮家里支出一些费用。像爸爸这样，我也没有办法，有什么能力帮忙出什么钱。趁着假日到加油站打零工补贴家用，为了见父亲一面，必须要省下一些钱才能够搭车到安养中心。祖孙俩生活拮据，而幼儿基金会也伸出援手协助低收家庭，帮助他们渡过难关。也希望林同学能对人生抱持希望，努力达成目标。东森新闻幼儿基金会采访报道。讯息不间断，给您最专业的新闻内容，都在东森新闻24小时 YouTube 直播，赶快来按赞，同时开启小铃铛哦。